苹果公司稍早公开今年第三季的财报，营运年增率高达40%，财务表现亮眼。不过，苹果却没保住智能手机销售第二名的位置。根据调查研究机构国际数据公司的调查，来自中国的科技大厂华为智能手机的销售首次超越苹果，成为全球销售量第二的品牌。截至今年的6月底，华为总共卖出超过5400万台智能手机，与去年同期相比，成长幅度超过40%。同期来看，苹果只有卖出4100多万台的 iPhone，与去年同期相比，增加了不到1%。苹果手机的实际销售数量也低于先前华尔街所预测的将近4200万台。最新的销售数据出炉，不仅凸显市场排名出现洗牌，也改变了智能手机品牌的市场占有率。国际数据公司的统计指出，苹果的市占率出现微幅下跌趋势，从去年同期约12%滑落至11.8%。相反的，华为则是大有斩获，从去年同期的11%大幅度成长到将近16%，超越苹果，成为市占率全球第二的品牌。分析师表示，华为之所以要升为全球第二，原因在于高阶手机所搭载的高端功能，受到亚洲和欧洲市场的欢迎。另外，华为旗下的荣耀系列在海外销售达到预期也是原因之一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坐稳全球第二名的位置并不容易。从过去两年苹果的行销计划来看，年底固定会推出新款 iPhone 上市，借此刺激销售，所以下半年的市占率排名恐怕将再度洗牌。目前智能手机市场的龙头依然是韩国三星，截至今年6月底，总共售出7150万台。不过，三星手机的出货量正以每年约10%的速度减少，是前五大手机品牌当中唯一出现衰退情况的公司。韩国三星乐观回应，将会继续推出高端智能手机，保持市场竞争力。如此看来，2018下半年这一场中国、韩国、美国手机大厂的销售大战还存在许多变数。以上是孙宇山为您带来的华尔街电视新闻，感谢收看。